小朋友们，你们好。最近我们一起学习了很多的农场动物。那今天我们一起来读一本小书，它的名字叫《会游泳的动物》。它是长江出版社出版的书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在这本书里面都提到了哪一些可爱的农场动物。会游泳的动物。小猫咪咪已经2天没有吃过东西了，家里能吃的东西都吃完了。它看着窗外的河水，心想着去河对岸抓老鼠。咪咪走出家门，来到河边。小河很宽，水流也很急。喵喵喵！可我不会游泳，怎么过去呢？咪咪在岸边不知所措。母鸡带着一群可爱的小鸡宝宝正在地上玩耍。母鸡姐姐，我想去河对岸抓老鼠，你能背我过河吗？咪咪央求道。我是陆上的家禽，不会游泳。你去找鸭姐姐帮忙吧，她可是游泳高手呢。小猫咪咪，这是鸡妈妈，还有小鸡宝宝。咪咪去找鸭姐姐，她正好在家吃饭。咪咪上前说：“鸭姐姐，听说你是游泳高手，能背我过河吗？”这是鸭姐姐，她正在吃，是在吃早餐吗？我会游泳，可是我的背不够宽，不能驮你过河。你去找大白鹅吧，它游泳的本领好，背又宽又大。鸭姐姐对咪咪说。咪咪找到大白鹅，说明了来意。嘎嘎嘎，那我们去河边吧。大白鹅同意帮咪咪，他们向小河走去。大白鹅下了水，让咪咪蹲在它的背上。这是我们的大白鹅。大白鹅果然是游泳高手，不一会儿，它就游到了河的中央。咪咪高兴地唱起歌来。突然，乌鸦飞了过来，哇哇哇！咪咪，你们后面有个木头向你们冲过来了，快逃吧！你看，这有一根木头顺着河水冲了过来。大白鹅和咪咪在开心，正到河的中央。咪咪有在唱歌，我看到音乐的符号。咪咪吓得没有站稳，从鹅背上滑进了水里，水一口接一口呛进咪咪的嘴里。大白鹅大叫起来：“嘎嘎嘎！大家快来救小猫啊！”站在岸边的母鸡、鸭子、火鸡都张大了嘴巴，不知道怎么办。荷叶上的青蛙也吓坏了，呱呱呱，大声地叫着。大伙都乱成了一团麻。母鸡、鸭子、火鸡，还有我们的青蛙，一
一只小鸡急中生智，赶忙往小狗汪汪家里跑去。路很难走，小鸡一会儿碰到大石头，一会儿被草缠住了脚。这是那只聪明的小鸡，它要跑去大白鹅的瞧瞧小狗汪汪的家里。经过了一番的波折，小鸡总算是到了汪汪家门口。汪汪正在拿水壶浇花呢。小猫咪咪掉进河里了，快点去救它吧！小鸡喘着气说。这是小狗汪汪，它有在浇花。汪汪和小鸡向河边跑来，大家见汪汪来了，自觉让开一条路。汪汪跑到河中央，砰的一声跳进了水里，用嘴衔住咪咪的脖子，把它救了上来。咪咪躺在岸边，睁开眼，低声说：“汪汪，谢谢你救了我。”汪汪谦虚地说道：“哦，你该谢谢小鸡，是他给我传消息的。”小猫得救了，大家都很高兴，动物们都很开心。那我们刚才通过小猫要过河的故事，我们在里面认识了好多的小动物。我们有提到火鸡，还有母鸡，还有小猫、小狗。这是鹅，这是鸭子，还有青蛙。那我们再来了解一下家禽吧。这个故事里面出现了有鸡、鸭、鹅和火鸡，它们都是家禽。家禽是指由我们放在农场里人工养养的鸟类动物，主要呢是用来获取它的一些肉啊，或者是它的我们说的卵、蛋和羽毛。当然也有很多别的作用啦，信鸽和养做宠物。那我们还有提到的会游泳的动物，有的不会游泳。那这里面哪一个会游泳的动物呢？小狗是会游泳的动物，鸭子是会游泳的动物，还有我们的乌龟。那小鸟和小蜜蜂是不会游泳的动物，是不是？好，那这就是我们今天要向大家介绍的一本书《会游泳的动物》。以后我们还会继续向大家介绍一些很好的小书。好，谢谢你们。